同学们，秋冬要来了，秋冬是慢性病的高发季节、恶化季节。我们来聊一聊这个问题，道理何在，如何预防？一般来说，在秋冬有一种现象，就是在寒冷的季节里面，从室内到室外突然的温度变化，它其实会带来相当高的健康的隐患的。有一种现象在医学上叫做温差应激，英文叫做 cold shock， 就是你从温暖的室内突然走到寒冷的室外，你如果知道自己身体胰岛素抵抗比较严重，慢性炎症比较严重，你需要多一点心眼儿，好好把自己保护好的。尤其是从室内过渡到室外温差比较大的时候，它主要的隐患有哪几个呢？心血管的风险明显上升，因为你从温暖的地方突然之间到寒冷的地方的时候，温度突然下降，然后呢，我们的交感神经就迅速的兴奋了，然后呢，血管呢就会剧烈的收缩，血压就会瞬间的就升高了，然后呢，心率也突然之间加速，心脏耗氧量会增加，这个时候就容易诱发各种心血管疾病。如果你有这一方面的基础病的话，这个时候是你需要特别小心的地方。第二个呢是呼吸系统的风险，从很暖或很温暖的地方突然之间跑到很冷的地方去的时候，冷空气它会刺激到我们的呼吸道的，它可以诱发支气管痉挛，哮喘的人呢特别的敏感的。还有一个呢，免疫屏障会下降，因为你的鼻咽的血流突然变少了，它的局部的免疫力会下降的，容易被病毒感染的。另外呢，还有一个就是能量调动异常，在骤冷的状态下面，身体会释放更多的应激的激素比方说肾上腺素，比方说皮质醇，它会加重胰岛素抵抗的，血糖会突然之间升高的。如何预防呢？第一件事情当然是从态度上要重视，要养成一个良好的习惯的，尤其是我们刚刚讲了慢性病或者是年龄比较长的家里面的长者，你不要说我没有心血管的疾病，所以呢我就如何，你要假设你有，因为小心为上。到了冬天了，室外很冷的，室内是有供暖的，出门之前要学会过渡，不要一下子就走到户外去的。你可以先在门口的地方逗留一会儿，站个2-3分钟，然后再到门外面去站个几分钟，在楼道里面再站个几分钟，慢慢的过渡到外面去，不要突然之间温差有很大的变化。另外一个呢，很重要的一件事情是戴帽子戴围巾，然后呢，你不要在临出门的那10秒钟的时候把你的帽子跟围巾戴上，你要在你出门之前1分钟就把帽子戴上，把围巾戴上。为什么？因为戴上你给它一点时间，让它产生保暖的作用然后加上过渡，头跟颈是温差冲击最关键的地方，你把它保护好了以后，可以大幅度的减少心血管应激的风险的。所以头颈保护好，等个1-2分钟，然后再出门，用过渡的方式离开家，风险会大幅度的下降的。如果你走到外面去的目的是为了想出去做一点运动，不管是走路也好，不管是其他的运动也好，刚刚出门的时候呢，不要马上就开始运动了，用走路的方式慢慢适应室外的温度，同时呢也是做一个比较长时间的热身，等到身体适应了以后，才慢慢的加大身体的活动量，这样子呢对你的保护会比较好。